我想娶你为妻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弄的？嗯，打算跟你道歉。 我知道这几日让你伤心了，但我不是不喜欢你，也不是变心了，我是怕。不是不喜欢，是怕。怕什么？怕幸福太突然。 太短暂，转瞬即逝。还有呢？我现在想通了，我想娶你为妻，你愿意嫁给我？ 得把话跟你说清楚。那天在天台上，你问我，你和第一枚我会选择谁？我说，你是你，第一枚是第一枚，不能相提并论。现在我要跟你讲明白了，如果有一天。 我要在你和第一枚之间做选择，我选你。 Thank you.